有一个男的5年前在高雄市派出所前面开了22枪追杀债主，被通缉。那么警方接到线报，埋伏在他的住处外面，趁他跟女朋友开车出去的时候围捕歹人。这男的还一度想要冲撞警车，但是警方呢左右包抄，让他进退不得，乖乖就逮。李姓男子一发现警车，立刻倒车冲撞，想要突破重围。十多名员警立刻下车持枪围捕，还有人拿着斧头。男子见大势已去，只好乖乖下车。警方大阵仗逮人，男子女友在一旁吓得大哭。原来33岁的李姓男子是枪击要犯林丰德的手下，5年前疑似因为赌债纠纷，在高雄市一间派出所前开22枪追杀债主，以及涉嫌贩毒，被法院通缉。企图以倒车啊的方式啊，冲撞我们执行的同仁。那我们同仁啊，随即拔枪啊，警戒以及制止。警方接获线报，锁定李姓男子落脚屏东市。28号晚间，趁他和女友开车外出时埋伏围捕，将男子移送法办。记者张春华、吴月芳，屏东报道。